你们为什么不把钱当钱？啊？因为这是假钱。你看，因为这是假的呀，周老师。谁有100块？好，可以了。他说因为这是假的呀，那这个呢？真钱，真钱。在富人眼里，这个也是假的。你以为我在跟你开玩笑吗？在富人眼里，这个也是假的。我不是在跟你开玩笑。这个东西没有任何价值，它只有把它换成资产才有价值。我们一起来探讨一个问题：钱是怎么产生的？钱是货币嘛？我们最开始是没有的。我们有了剩余价值以后，你有了羊，我有了牛，咱们想换一下，然后咱们就定一个3头羊换1头牛。但是你有1头驴，你想换我的牛，哎，怎么办呢？这样吧，把羊做成单位，1头驴换2头羊，然后把羊作为一个中间的单位。能听懂我在说什么？就是未来去集市上买任何东西，先要把你的东西换成羊，再拿羊去换那个东西。但是后来发现太麻烦了，能不能把羊变成一个，就是羊说白了就是个代替品嘛。刚开始羊其实是有价值的，后来咱们羊太麻烦了，咱们找个东西代替吧，来贝壳。所以咱们中国的钱字就是贝嘛，刚开始贝壳，贝壳其实没有价值啊，慢慢的就找贵金属喽，黄金、白银。当然了，黄金其实也是没有价值的，是因为它稀少，大家认为它有价值才有价值。来，继续啊，慢慢的黄金太沉了呀，搬来搬去太麻烦呀。来，咱们这样吧，在宋朝的时候，我们产生的第一张纸币叫做交纸，就是就盖个戳，这就是钱了，因为是政府的章，所以就是钱了。这个东西，这个不是银票，比银票还早，叫交纸。后来变成银票，说白了吧，这就是一张纸儿。这张纸儿的目的就是你们交完易以后，拿这个赶快去把黄金换回来。这样能不能听懂？慢慢的发现，各国政府都发现，如果我要拿黄金再生产钱，那我的钱就不能够印太多，因为当时的钱是跟黄金挂钩的。后来全世界的货币都跟黄金脱钩了。从全世界货币跟黄金脱钩，特别是美金是最后一个。为什么叫美金啊？因为它每一美元都要有这样的黄金储备才能发行的，它就是黄金。但是当美国的这些华尔街的这些政客把美元已经深入人心，变成全球结算单位的时候，我们这2天会专门讲华尔街的局。华尔街的局讲到这儿以后，你就会发现，就这么跟你说吧，从美元跟黄金脱钩开始，全世界的钱都不值钱了。都变成了纸儿。来，你告诉我，这30年，你们算一算，这30年，你告诉我哪个币没有贬值？港币贬了吧？人民币贬了吧？欧元贬了吧？这个美金也贬了吧？哎，美元也贬了吧？是还是不是？这就是一张纸儿。富人看得很清楚，所以富人认为只有花出去的钱才是自己的。钱的作用只有一个，购买资产产生现金流。如果我的钱不能购买资产，不能产生现金流，我的钱就是一张纸儿。他非常懂得这个道理啊，而你们不懂，你们把钱当命啊，你们把钱当人生第一目标啊。所以中国人很多人就是人在天堂，钱在银行。美国人看懂了，所以美国人是不单是把自己的钱全花完，还去银行借，把银行的钱也全花完，然后死了。人在天堂，债在银行。